今儿咱俩赌个晚饭吧。安迪上说趁他2个哥来家吃饭，叫我赌2个烧摊儿。上超市花100块钱买这一兜东西，看看我都买了什么。买了点豆芽，晚上来赌烤鱼。再就是买了点小橙摊儿。这个南瓜还挺新鲜的哈，买了1块。最主要是这个饭台哈老便宜，我买这一把才花2块来钱。给黑莓和蓝莓，买了点鸡翅根，晚上焖一焖。这个芒果便宜哈，20块钱3斤。等会儿把它试试，放冰箱冻着。这个哈家里边有小孩爱吃雪糕了哈，咱可以考虑冻点水果，总比得是雪糕强。再就是今天来猪脚鱼，这条鱼花了23，也不知道吃什么哈，以后又花了5块来钱买点嘎。把这个方便豆叠起来，给咱看看哈，我冻了芒果和草莓。这个芒果是13块钱1斤，我冻了2斤，又冻了1斤草莓。把几盒的吃了哈，放盆里边。这个烧白菜不吃哈，放水里边给它淋打弄湿它。以后拿个密封的塑料袋把它这样式装起来哈，放冰箱能放好几天，它也不干。这个胡萝卜哈，特意挑了这样式的，给咱看看哈，我栽培了呢，都长叶了。拿刀把这个底把给它切下来，以后再放水里边泡啊。安迪上说我，你泡这么些东西干什么？歇了你是。这个油麦菜还挺新鲜了哈，以后晚上给它炖一个蒜蓉油麦菜，先给它择一择。别看这个饭台那么便宜哈，还挺冷的。有人吃饭哈，这个底把咱就不放里边，等留着咱自己吃。俺室友爱吃这个香菜根的，我上烧时候哈，这个香菜根一扒皮哈，老香了。再把这个黄豆芽和烧茴香弄出来。这个空呢，把这个芒果给它撕撕。这个吃的时候不用完全化冻哈，就是将一划，把那个皮扒去就行了。撕好了，放这个篮上面给它控水。再来把这个鱼给它处理腌。给它扩鱼的那个过程就不给咱看了哈，这个鱼鳞弄了我满哪都是。放上点葱姜，再来上点薄糖，放上点花椒面啊、咸盐、味增，点蚝油，以后拿手把它这样式抓一抓，把这个肚里边的油都给它抹一抹，把它另一面也给它抹上点，往打滑道了。你看一天机这个挠了哈，都不知道伤什么在这儿。以后搁菜帮上把它这样式按摩腌一会儿。再来把这个鸡爪啦给它煎一煎，放水里边把这些指甲盖都给它撕去，以后再给它放锅里边，放点葱姜，再来点花椒和大料。这个空了咱来吃猪油，先来给它吃一点哈，一会儿撒个小酥油。吃好了给它装这个盘里边，再来切点猪油丝，一会儿掏一个饭台。还剩点猪油放这个焦油机里边，再把扒好的虾仁啊给它烂把放里边。太太，我这个得都什么？给它打了湿一点哈，以后拿出来，放点咸盐和味增、白胡椒，以后倒上点水，把它搅一搅。这个虾仁比较稀碎哈，水搅一搅有点糊哈，再倒上点，把它搅成这样式就行了。再来把这个橙苔给它撕撕。看看这个鸡爪糊了也差不多了哈，给它再稍微停一会儿。咱先来弄点配料，把这个饭给它泼，再切上点小米辣，还剩点柠檬哈，以后给它吃，把这个汁儿给它扣去，要不发苦。这个鸡爪好了哈，把它捞出来。再来把这个鸡爪给它撕，要不它黏糊糊的。把刚刚咱吃好的配料哈都给它放上去。再把这个调料给它倒上，再来试留一半哈，试拉倒吧，全倒上，下回再吃还不知道什么时候。这是过年的时候买了，现在得吃，一直闻到现在，厉害不？再把这个嘎给它撩一撩，开口了就往外煎哈，别等全开口了就老了。以后把刚刚咱浇的这个油馅给它塞这里边。这个盘了有点大，得给它换个少一点。这汁一块还挺好看的。得把这个鸡翅根给它撩一撩。上回我都这个说成烧鸡腿了哈，好多人说我这不是鸡翅根吗？啊，我错了，对不起，我说错了。撩好了给它撕。家里边还剩一盒这个鲜贝边，放水里边给它轻轻打个枣。这可是俺儿的最爱吃便便。再来把这个油给它腌，放点花椒面、咸盐和味增，来上点蚝油，以后给它抓均匀它。给它抓均匀了，就放点给它腌一会儿。咱来把这些苔什么给它撕控水。先把这个饭苔给它吃，再把这个油麦菜这样式给它剥。
烤盘上面用这个锡纸铺好哈，把这个烤鱼给它放上面，再给它撒一层咸盐和味噌。这个盐味少了不好吃哈，以后给它放烤箱里边。我是先用了200度烤了50分钟，看看这个烧丝烤的焦黄的。再来把这个杆放锅给它蒸上，蒸它20分钟吧，别得不熟。把屏幕上的这些材料倒碗里边给它搅均匀它。一会儿好了炸油，这个油上面放上点烧茴香，把这个糊糊给它搅上。这个是前两天刷视频时候看哈，放上点烧茴香还挺好看的。这个锅是我煎鸡蛋了哈，就这么地吧。炒个糖丝儿，把这个烧鸡腿放里边给它炒炒，以后再给它加上水，再来调味哈，放上点花椒和大料、蚝油、味极鲜和老抽。这样式儿就不用管它了哈，自己搁那焖吧。锅里边放上点油啊，支上点郫县豆瓣酱，放点火锅底料，再把吃好的葱姜蒜放里边，焯出红油，倒上水，再来给它调个底味，倒点老抽啊、味极鲜和蚝油，再来点薄糖，再把洗好的金针菇啊和豆芽放里边，自己冻了这个冻豆腐哈，以后也倒里边，还有这个洋葱盖盖给它烧开它。进北边里边放点葱丝，打上点胡萝卜丝啊，把这个香菜放里边。再拨上点辣椒，放上点花椒，来它一勺点饭哈，以后倒上点味极鲜、蚝油，再来上点薄糖、咸盐和味噌，倒上点油啊，把它泼一下，拌均匀它。这个这样式拌的老好吃了。这个烤鱼也好了哈，给它拿出来。200度我烤了能有30分钟，拿出来了，弄了点烧烤调料放上去了，一会儿230度又烤了一会儿。给它放锅里边，放上点小米辣，多放上点麻椒和花椒哈，以后再放上点辣椒，拿油把它泼一下，上面给它撒点薄芝麻，再把这个香菜放上去，这个鱼就好了。这个烧鸡腿也好了哈，以后给它盛出来。这个烧丝看看有没有食欲，赤红了锃亮的。这个油烧热了，把这个油给它放锅里边炸出来。第一遍全部捞出来了，再复炸一遍。再来走这个饭菜炒油，先把这个油给它炒炒，差点煎过了，嘿，还行没粘。放上点葱，巴拉巴拉，把这个饭菜倒里边。一紧张哈，差点忘了，应该先放酱油和面酱，把它炝炝锅，再放饭菜，就这么地吧。老是做个饭，颠三倒四的。再来把这个嘎给它拿出来。上面放上点这个红绿辣椒，给它点缀点缀，再少放上点味极鲜，是不是还挺好看的？锅里边放点水，把这个油麦菜给它轻轻的撩一下。重新烧油哈，倒上点饭，放上点蚝油啊、味极鲜还有薄糖，给它炒一炒啊，浇这个油麦菜上。这是最后一个哈，都好了，上桌吃饭。再来近距离看看。好了，不谈谈了哈，俺开始吃饭了，拜拜。